大家好，在今天甜宠 IP 剧《恋恋红尘》正式官宣定档了，将在今天，也就是12月7日在腾讯空降开播。改编自北清的小说《红尘滚滚滚》，不过剧版在人物设定上做了些许改动，女主由店长改成了医生，男主由军队团长改成了救援队长。讲述了女医生宋星辰和救援队长苏清澈因同样遭到家里催婚的压力而被安排相亲，初次见面的两人并没有给对方留下什么好印象。苏清澈觉得宋星辰满脸写着精明，而宋星辰觉得苏清澈高冷又腹黑。后因工作上的安排，宋星辰被调到了苏清澈所在的救援队，成为了一名随时待命救援前线的女医生。在一次次命悬一线的救援现场，宋星辰看到了苏清澈抢救生命时的奋不顾身，而苏清澈也看到了宋星辰救死扶伤时的坚强无私。一场势均力敌的双向奔赴悄悄萌芽。恋恋红尘定档12月7日首播，记得订阅我们，获得更多新剧开播消息哦。